11点，热炒店熊高差，不呛不辣不上桌。好，演艺圈呢有很多对银色夫妻，像你跟雅雅。哦，来个 IN 的雅雅。Yeah, like you and 雅雅。啊，你跟你老公也是。就超过10年，是不是就是银色夫妻？1年就是了。哦，真的啊？银色夫妻不是以年来算的。哦，真的啊？我以为是 like 10年。严格讲起来，我跟雅雅算，因为她之前也蛮常上节目的，就是2个都是走幕前。对。严格讲起来，你跟你老公就没那么算，因为你老公很神秘，对，很低调，他是一个 question mark。没有啦，因为他不是做我们这个行业的嘛。但是这个夫妻在一起久了，一定还是会为一些事情争吵，因为他们有的时候你会觉得说，哎，相处久了好像应该就一帆风顺，但是相处久了，天天为了生活柴米油盐酱醋茶，一定会有一些小争执。尤其啊，这个夫妻要关在一个房间里面，每天总是有那个时候嘛，对不对？睡觉的时候吗？对，所以关在那个房间里面呢，就会发生属于在那个房间之内的问题。哦，我老婆的毛病就是睡觉，她会把棉被就抢走，不知不觉，她抢走没关系，我再拉回来嘛。但她的是拉不回来的，她会像那个蚕，你知道蚕宝宝，对，蚕宝宝，哎，他把整个他是这样子，他是这样咚咚咚咚咚咚咚起来。这个时候就要小心了，夫妻各自用2条背就危险了。一旦有一天老公受不了，说没关系，你就算冻死，你也不可以再拿另外1条背出来。对。如果有的老公不知好歹，说没关系，那你1条我1条好了，这就是夫妻感情要走向冷淡，真的会哦。你不要以为这个只是为了方便。有一天老公突然做出这个改变的时候，你完蛋了。老婆若无其事，她心里面已经暗中已经觉得这个老公对，就是这种渐渐不爱她。对，就这种问题，慢慢的就会浮现在你的心里面，慢慢的下一个种子，它就变成一个大树。真的要小心。那相反的啦，那有些老公老婆的缺点呢，一开始实在是不能忍受。对。那久而久之呢，也觉得 OK 哦。对，这个缺点反而还帮了他们的婚姻。我以前有点受不了，就是冬天明明冷得要死，那女生就是手脚冰冷嘛，那老婆都喜欢把脚放在老公的身上在取暖。取暖。对。那老公表面故作甜蜜，其实呢有时候是会受到惊吓，就。可是你要感谢他还这样子，因为他只要有这个动作，你就知道。有一天我真的感谢了。有一天呢，我脚去撞到，我去棒球练习场右打的位置，我想说，我改成左边，不晓得会不会怎样。结果砰，球就打到我这里来。原来左打归左打，你不能本来那个球是给右打的，你自己自作聪明改站到左边来。他打下去好扎实，这是一个棒球。哇，整个淤青是好，那我们这个红肿热痛一定要冰敷嘛。我老婆手脚冰能发挥效果了，我就把她的脚掌拿过来冰敷1整夜呢。哪有1整夜？你很夸张哎！早上实体，第二天早上，为什么不会回温？冷了吧？冷冻过，他真的不会回温的啦。第2天早上好了，所以缺点化成优点，很好。是。那今天呢，我们的来宾们呢，也都是彼此最亲密的床伴，然后呢，要来为我们揭晓他们最私密的一些隐私。房事啊，我们就简称房事。房事不是只有那种事叫房事，对，就是房间里面的事。对。首先，我们来欢迎他们：舒宇、泽普 ，Hello， 果果、范佳，好，以及我们的若琪夫妻，因为现在若琪比杨森达还红啊，可爱，他们穿情侣装。好久不见。在外面，如果人家介绍你说这是若琪的老公，你会不会有点不爽？一开始就觉得这个是大不敬，对，大不敬。但是现在听久了，觉得好像躺着赚，蛮开心。你要向破哥学习，真的假的？对，那破哥人家揶揄他说靠老婆赚钱啊，吃软饭。是，那破哥反唇相讥，他说笑我吃软饭，那是因为你没吃过软饭，你没吃过软饭，你不知道软饭的好吃。这个吃得津津有味哎，我看他很开心哎。好的。呀，他老婆每天毛起来在那边直播赚钱，他坐在旁边。然后空碗，然后一筷子，赶快上菜啦！讲那么多废话干什么？不是啦，夫妻在一起睡在一起久了，绝对不可能是像表面上那么 peace。因为在房间里面就会有很多事情啊，像抢被子啊、打呼啊，各个不为人知的一面。对，那打呼这个事是这样，一开始都不太能接受，久而久之呢，有一天老公出差，对不对？那老婆一个人睡不着了，对，因为听不到打呼的声音了。原来这么多年来，他
有的存在的时候他觉得很烦，不存在的时候呢，他反而觉得很孤单。我真的觉得这个是一个很奇妙的事。像我爸妈结婚40几年了嘛，我妈打呼打的是那种。他睡隔壁房间，你很远哦，你都会被吵醒哦。是那种那种通天巨响，对，那种整个地都好像在摇那种。好在装修哦，地牛翻身，就哈雷那种级别的。没有听过这种吗？没有听到这么凄惨的。这样子，然后我在想说，其实你模仿的蛮像的。对，因为我听了，因为他住我家，我都没有办法，我都要戴耳塞，我们还不是睡同一个房间。然后我问我爸，我说你怎么睡得着？他说已经45年了。他说你妈如果不在我身边，我觉得好像缺少了什么。因为那个声音不听到就好像 white noise，那个声音听了才会睡觉，这样子好恐怖，真的很恐怖。安全感。对了，安全感听久就是一种安全感。对。OK 啊，大家各自有各自的事情啊，到底对房事有什么不满的地方，我们就一一来揭晓一下。来，先从苏雨开始。我来先。他们也情侣装，好可爱。亲爱的，我的标题好甜蜜哦，亲爱的。我不瞒你这一点很久了，哪一点呢？第一个，一次还来2点，来两个。第一个是柜子一定要开着，这个是从一进房间就让你受不了。进房间一定会有什么衣柜啊，然后或者是放袜子、内裤的那种抽屉啊，它永远都要把它打开，就是那个衣柜永远是两面这样子给你开的。然后这个很烦，是因为我常常就是要开门进房间的时候呢，开门那瞬间就会互撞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或者是我自己走一走，有时候会撞到那个门板，就觉得很烦。然后我怎么跟他讲都没有用，因为而且很肮脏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居家就是要简约嘛，对不对？那你进去这里开那里开，你就会觉得这个家为什么要这样子开？他就这样开着。然后这个我更不能理解。你看他这个抽屉开就算了，他还要渐层式开法。你知道这个是常常会让我半夜起来上厕所的时候会踢到，脚趾很痛，真的超痛的。那会不会他每次开，然后你经过你随手也是砰砰砰，又把它关回去？会，然后重点是那个一转眼回来，又全部都打开了，就是不能理解。然后而且我就是跟他讲太多次，就是什么方法都没有用。我最后直接跟他讲说，你知道吗？那个风水老师来我们家，他说你这个门打开呢，你进去那个好的气要流进去给你，但是到门口就被你挡住了。对，他改正了2天之后继续全开，就让我觉得真的很很烦，然后每天都要看他那个里面乱七八糟的衣服，就觉得很气。这个是真的，我也没见过有人这样的啦，因为大家恨不得说，柜子都全部都收好，尽量都不要外露，真的蛮恶心的。对，真的很烦。一条一条来解释好了啦。好，是。你这个怪癖是没有，因为盛大一定知道了，我们那边地方本来就我屁事啊！我哪里知道？很清楚啊。盛大为什么要知道？因为我们那个地方其实很你们住同一个地方，对，很湿。所以打开我平常会让它通风一下，把一些这晦气散掉。然后你说你到底有多少晦气？因为只要一下，你明明知道你们那里很湿的，对不对？台湾没有不湿的啦，首先。第二呢，那你明明知道很湿，那你可以把它不要让湿气进去啊。你打开你以为在通风，其实湿气。我开除湿机。所以只要每当一下雨，我就知道开门的季节。那你为什么不在柜子里面放干燥剂？对呀，有放过哦。你也放2个小时，那一包就变成水了。你做装潢，你应该知道有那个除湿棒啊。有都用过了。都用过。马上就满袋。你这么怕湿啊？对，喜欢干爽的啦。是啊。所以你是为了通风？真的是为了干燥。好，我觉得这个就算了。他还有一个让我更不能理解，是它会影响我的睡眠。就是他在晚上睡觉，人家可能会放一些轻音乐啊，很舒服啊。但是他不是，他喜欢在半夜人家要睡觉的时候，他放那个恐怖的那种推理杀人故事，然后就那种字正有声书，然后那种字正腔圆在旁边，然后配那种很恐怖的那个配乐。重点是呢，他只要一开那瞬间，他就会睡着，然后对，他就睡着了。然后重点是我，因为我睡不着，然后那个故事我就想说不要听，可是那个故事就会那剧情就会一直进来，我就会很怕，然后把他摇醒，就说我真的很怕这样子。然后但是没有办法他只要听到那个就是他醒不来，你知道吗？他睡得很熟，是他的白噪音。然后有时候我就想说，好，那既然他睡那么熟，对不对？我就把他按关掉。他起来，因为他就最怕的是你一按下去还关不掉，最怕的是你拔掉插头，鬼故事继续讲。那个真的很可怕。那个故事，因为那个故事都有那种
就是因为推理嘛，所以你会就是不自觉跟着推理，对，然后那个太可怕，然后我关掉，他会醒来把它打开，因为就是你不是睡很熟吗？还没推完呢，在想听结果，就是觉得好可怕，我就不懂。一定要推完，有在推完，对啊。哎，你都听谁的？没有，因为我会听很多，就是我本来就推理小说迷啊，本身就是，所以那我会恐怖的、鬼的，你也都听？会听，因为它跟悬疑有相关。但我必须今天要澄清一件事，这件事情可能淑宇不知道，其实我小时候是有某方面的阴影。我小时候在小学的时候，一个人在床上睡觉，然后有一阵子就突然就听到旁边有脚步声。然后我就觉得很害怕，我就一直闭着眼睛，不敢张开眼睛，所以我就可以养成就是一定要放这种有声书。以前是听 FM 啊，之后就慢慢听一些故事才能睡得着。我故意不要听到旁边的脚步声，那脚步声很奇怪。那你有去了解这个脚步声的？其实我有去，我后来有去看的，因为那个脚步声很奇怪，就是我闭着眼睛嘛，那原本是走得很慢，哒哒哒。后来他越走越快哦，每天都是这样子。我想奇怪，怎么越来越焦虑？这个家伙很焦虑哦，就越走越奇怪哦，对，越来越焦虑哦。按照你推理控的个性，你后来有去推？后来有一天，大概我这样比较大，这个持续好几年，大概5、6年。我到了国中的时候，我终于有一天受不了，睁开眼睛，我今天要找出他到底在焦虑什么。我就一开门，就循着声音去看，因为那时候已经走得很快了。是，我就走到我妈房间，一开门啊，我爸在压床板。这个谜题就在今天解开。你爸跟你妈在啪。我在真的是5、6年之后才把这个谜题解开了，但不巧就是把那个习惯养成。所以你是有当场撞见抓？那你爸妈什么故事啊？对啊，这个比恐怖故事还恐怖。可以透露一下爸妈那时候大约几岁了吗？那个时候还好啦，在老当益壮。对，然后那你爸体力真好。是奔五了，奔五对。对。我想说阿伯平常不晓得吃什么补品，跟我讲一下。真的持续了5、6年呐。对。每天这样子，你说持续5、6年啊？对，每天晚上啊？对，而且我都不敢跟爸妈讲。5、6年每一天，你赶快跟他爸交朋友。我有一个壮阳药的厂商。Every day 啊！我有一个壮阳药的厂商要找代言人啊，真的吗？就是阴影啊，而且小时候就会很害怕，也不敢跟爸妈讲，怕说是不是真的他们去找出什么原因来，这可能以前是凶宅什么之类的，所以我都不敢讲。后来就养成这个习惯。我懂了，因为那个压床板的声音哦，那种就是有时候会叽叽拐拐，对，啪啪，对，越来越快这样，对，循序渐进。我小时候看过一次啊，后来医生诊断说我有那个隧道症候群。哎呦。隧道症候什么意思啊？就是也是有阴影嘛。隧道症候群是怎样？就是看到隧道我会害怕。哦，黑洞啊！奇怪，你们都看过洛奇，你有看过吗？我还真的有看过一次哎，其实真的是你也看过？不是正常我们做这个事，不是都会把周围都看好，然后门锁好。不是，有时候是兴致来了挡不住。没有，有的时候是半夜，你以为小孩睡觉了，然后小孩门就这样一开就在你旁边这样子，吓死了。他说真的啦，看到就看到了。会有阴影，真的。